啊，我看来张嘴巴，这样，舌头伸出来。哎，好。然后之前是那个支原体肺炎嘛，支原体肺炎好了。好了。然后又可以了。接着1年一直都早晚咳嗽。就是肺炎之后。肺炎它是轻微的很，就是没到肺炎那个程度。就是抑制后遗症咳嗽。对。后半夜咳嗽嘛。后半夜还好，他睡着了就还好，有时候翻身的时候也会咳嗽。翻身的时候也会咳嗽，就是后半夜不咳嗽。那个忌口给孩子，糖、巧克力、鸡肉、羊肉、水果、牛奶，这个菠萝蜜啊，你像这个榴莲啊，全都不要吃。断断续续什么时候咳嗽厉害？早晨、中午、晚上。早上跟晚上。这种咳还是有痰的一种咳。有痰。这就是一降温它就那个。一降温就厉害。这个第一步先，这个还有这个手上的穴位没讲全啊，就分阴阳。这有个阴阳2个穴位分阴阳啊，中分阴，大家看一看，这是滋阴清热的一个操作啊，分阴阳中分阴啊，补肾阴，看好了手法怎么抓的啊，补肾阴啊，清补清肺，它这个有热，你看舌头很红，这个脉跳的也顺，我们要给它先滋阴清热，然后取天河水给它润肺，好，补脾，清胃。清胃就是把脾摁的啊，对，看注意好细节啊，清合谷大肠。5天吧，你再连着来推5天。多喝点大米汤给孩子，水果1口不能吃，还有酸奶。吃完了痰多，就今天给你推完了之后啊，晚上孩子睡觉躺下咳嗽痰多，今天会痰多。对，躺下睡觉前咳嗽厉害，你看我们刚讲的这个啊，我们看6腑推的多吧，3关我们就少，这叫腑3关1。因为他这个孩子热很盛，舌尖也很红。有痰，但是痰不多，推完了之后呢，痰会很多，痰让它生痰的目的是什么呀？就是把肺里这些病菌也好，这个支原体的这种细菌也好，给它粘在一块儿，通过痰液把它排出来。当肺里没有这些病原体的时候，它就不咳嗽了。所以说呢，这个治咳要先生痰，先有痰，先把这个痰制造出来，让它把这些病原体粘附在一块儿，通过咳嗽排出来。所以说，你像这种咳嗽的，推完了必须得让它有痰，有了痰还得让它咳嗽。为什么要推5天呢？前3天就是一个生痰这么一个过程，后2天呢就一个排痰的过程把痰都排出来，它就不咳嗽了。好，那换这个手。好，我再讲一遍啊，还是滋阴清热的手法，分阴阳，中分阴。一会儿再讲阴阳这2个穴位啊，不着急补肾阴，清补清肺，取天河，清补清肺。好，补脾。出残影了。你要么说推拿时间短，并不是说咱推的次数少，而是这个频率快一些平肝清心，顺逆八卦，顺少逆多，然后运水入土，取天河，腑3关1。好，然后揉捏臂趾背皮，这个咱一会儿再讲。长线穴位揉捏臂趾背皮，还有一个捻捏，这样是捻捏这样是揉捏。你看这个小朋友，你看多专心，他都不知道我在给他推拿。第一次推拿吗？第一次。他之前推过拿吗？推过，效果我在我旁边的那个诊所里面跟他推过那个，他一推40分钟50分钟，但效果不好，是吧？ 40-50分钟，时间太长。他能坚持下来吗？
能有电视就能用这样。后面还跟他搞一个艾灸。啊，还得艾灸。然后跟他一起弄。这个孩子本来热就很盛。搞了1个星期，但是效果不是很明显。摸一摸，哎，都摸一摸，这样，轻轻的这样梳理。这个外边能摸到就没痰少，啊，里边能摸到就痰多。为什么检查能摸到这样的，他都咳嗽时间比较长啊，一般痰很少的，接近无痰状态。什么时候有痰呢？就躺下跟早晨起来有痰，白天就是干咳。没那么咕噜的。有。有散开，抓紧时间排出来。拘积的时间长了，发烧。对，而且这种发烧呢是下午晚上发热温度高。午后发热。上次那个时候我也给他说的，我说你看，你听这还有，你听听。听见了？对，你看这肚子就是有气儿，就容易发热。对，我们这个要多练。你看，抓孩子手脚，你可以这样抓嘛。哎，你得运起来嘛。那个是右手手腕。哎，手也画圈，这个手也动，2个手也动。这样。过敏药也不吃。不要吃。推拿的目的就是为了不给孩子吃药。中药嘞？中药也不要吃。你他这个2个手啊，你给他，哎，这样哎，稍微的一聚拢。